来而不往，非礼也。美国个别政客和官员不遗余力抹黑中国，近期更是处心积虑地在环境领域污蔑诋毁中国。美方自身不仅在国内环保政策上大开倒车，也严重损害全球环境治理的公平、效率和成效。美方在环境领域的劣迹遍布气候变化、生物多样性、濒危野生物种、固体废弃物、化学品、森林、水污染等诸多领域。今天，外交部网站公布了美国损害环境实施清单和美国损害全球环境治理报告2份文件，旨在用事实还原美国在环境领域的斑斑劣迹，戳破美国一些人贼喊捉贼的把戏。事实胜于雄辩，公道自在人心。